大家好，我是大虾，欢迎收看虾比比。今天有个高兴和不高兴的事情和大家分享。高兴，我终于有了自己的土地。不高兴，我需要海量的资金来建设啊。先说说这块地的由来。大约在冬季，我拿着一杯热腾腾的奶茶走在大雪覆盖的街上，这时前方突然传来一声我急忙跑过去一看，居然是一只土拨鼠。这只土拨鼠和别的土拨鼠完全不一样。我用我的经验告诉我，这应该是一只野生土拨鼠。土拨鼠看着我手里的奶茶，我看着土拨鼠。这时我好像明白了什么，把奶茶轻轻放到它的爪子旁边。我走了，没有回头再看它一眼，但是我听到了一声我知道寒冷的冬天有了一丝温暖，带着一丝温暖，我回到了家，洗澡、吃饭、睡觉。在梦里，我又来到了那条街，遇到了那只土拨鼠。我没有奶茶，它也没有看着我，它用背影对着我我好像知道的含义了。原来这只土拨鼠是来自土拨国，为了了解人类世界而来到这里。因为感受到了大虾的善良，他决定在土拨国给我划拨一块封地，并颁发土拨国荣誉国名。就如你们眼前所见，这块地就属于大虾。我和他之间因为相识，大虾愿意为土拨鼠国带去无数杯奶茶，为人类和土拨鼠建起温暖的桥梁。关注我，为大虾的善良点赞。